一个动作舒缓5时间的问题。那我们等一下要做的呢是爬墙运动。首先，我们身体距离墙面大概是1只手的长度。再来，我们的手缓缓的向上爬。如果在这边感觉到疼痛，我们可以停个5秒钟，回到原位，再重复以上的动作，可以尝试爬到更高的位置。那我们刚刚正面做完，侧面也可以再做1次哦。那以上动作一天做3回，我们每回做10次。